我困得不行，被他吵了，根本1个半小时吧，正好给他看了。Hello， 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！最近一档户外真人秀舞哈正在热播。邓超、陈赫和鹿晗的友谊是从跑男开始的，他们在节目中非常合得来，私底下也经常一起出去玩。而且陈赫和鹿晗都喜欢打游戏，他们总是会约着一起开黑，网友们都很喜欢看他们3个人同框，会产生源源不断的笑点。某期节目中，他们住进了一栋大别墅，因为嘉宾比较多，邓超、陈赫和鹿晗一起住一间房，但邓超有睡觉打呼噜的习惯，而且呼噜声整天响。鹿晗就是最大的受害者，他表示自己戴着降噪耳机，听着助眠的下雨声都睡不着。结果到了第2天中午，鹿晗还在沙发上补觉，看起来非常可怜。陈赫非常理解鹿晗，但他也八卦问道：“关晓彤睡觉打呼噜吗？”鹿晗回答说：“他睡觉就像个小孩。”这样的回答太让人害羞了，但也证明鹿晗和关晓彤的感情很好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你觉得这样的鹿晗真实吗？记得留言哦。